你们记错了就行了嘛，撕什么撕？研究来撕啥撕？你这喝的啥呀？这么臭！医生开的中药啊，让我喝半个月。喝半个月，以后不能在这个里喝，去厕所里面喝，臭死了！赶紧走呀！你就不能拿点纸吗？桌上纸都没有。你为什么都不给我拿？做好了，把衣服洗了，让它滴点油。老公吃饭啦！怎么又吃这些菜？明天换嘛。你这个虾线都没挑吗？我下次注意了，我现在给你挑。老公，你可以给我点钱吗？你拿钱干什么？这不是怀孕了吗？我想买点叶酸来吃。都不一定要，你买啥叶酸吃哦？怀都怀上了，无所谓。你想要，第一，你看看你这个身材；第二，你上秤去称一下你自己的体重；第三，我们家有这个条件吗？你想要，你说想要就想要吗？
说话呀，不要带播啊，让我说话。你就是想要吗？哼，有那个实力吗？有那个条件吗？你就是想要啊，就这一句话。可是我就是想要嘛。高高兴兴吃个饭，你在哭啥？啊？不吃了。居然有可乐，我先尝一下，好不好喝？伪造一下现场。哟呵，今天你想弄吗？做了我最爱吃的红烧肉。给我吃一个嘛！你是打算这一辈子都不理我了吗？这克了味道这么乖乖的。不给我吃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你别笑。机会来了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